十四行诗之一咏二，莎士比亚。我的爱更浓，虽然看起来似乎更弱，我的爱还是一样炙热，虽然看起来那么寒冷。谁如果把心中的崇拜到处宣扬，就如同把爱情当做一场交易。那时是春天，我们才刚刚开始恋爱。我每天用我的歌去欢迎他来他归，如同夜莺的春夏，在门前彻夜啼鸣。到了盛夏，它便停止歌唱。不是说现在的夏天没有原来那样惬意，比起万籁静听它歌唱，更愿意狂欢的音乐载满枝头。太普通，便意味着没有那么深幽，所以我有时也像它一样默默无言，免得我歌唱得太过平凡，让你烦厌。画小太阳一样的放射状，在眼袋处一条一条画满，像我这样眼袋。